about to start. Please make sure your seatbelt is securely fastened. Cabin AC is on. You can adjust speed and direction via rear vents manually. You can contact us by tapping the assist button. 欢迎乘坐小马智行，我是您的虚拟司机 Popo。后排座椅前方配备有安全须知卡，为了您的安全，请您尽快阅读。严禁携带危险品或违禁品乘车。上车后，请确认系好安全带并关闭车门，再点击平板上的开始行程。禁止擅自进入前排座舱，行程过程中请勿触碰方向盘等操作装置。全程禁止吸烟，吸烟会触发烟雾报警器。行程中请照看好随行儿童，请勿将身体伸出窗外，以免发生危险。请在车辆停稳后再解开安全带。下车前观察周围环境，确认安全后再开门。行程中如有任何疑问，您可点击平板上的联系客服获取帮助。紧急情况下如需下车，点击平板上就近停车。您可根据车内紧急开门指引打开车门，必要时可使用安全锤。请在确认安全后下车，并等候工作人员到来。小马智行始终坚持安全第一，感谢您的配合，祝您旅途愉快。